大家好，我是白董，又快要过新年了哈，那大家应该都忙着帮家里啊大扫除。那像我们有弹吉他的人呢，我们是不是要来帮我们的吉他一样，给他来个大扫除呢？来把它清洁整理一下。所以呢，今天就来分享一下我自己是怎么样清洁保养吉他的。那大家其实可以看一下我这把吉他，因为我都拿去工作用，所以琴身啊到处看起来都是脏脏的一些污渍。然后你看我这个弦真的是黑的不得了，但其实我这套弦器装在这把吉他上面才装了一个月而已。对，啊，就那么脏了。好，那我们今天保养啊，我自己把保养分成三个步骤，一个就是说清洁琴身嘛，再来就是纸板维护，然后再来就是我会检查一下有没有一些零件需要锁紧啊或转松的，大概这三个部分。那我们今天就不教大家换弦了，因为今天主要是大保养，所以我们还是先把我们的吉他弦给卸下来吧。那我们一般把弦松掉啊，大家都不是用那个卷弦器吗？太 low 了，我都用这个。一手就能操作。好，我把弦卸掉了，大家来看一下，像我的琴头都超脏的。然后我们现在来开始整理。我先说我的保养方式是我自己的，就是给大家做参考，不一定对，但你可以参考一下我自己是怎么保养的。我通常都是弦拆掉的时候就一次大保养，我会准备一条微湿的布，就是布把它弄湿，不要挤出有水的那一种，就稍微湿，然后呢我直接琴身直接整个这样擦。大家可以看一下，擦完有没有超级黑？有些人会用刷子啦，我自己是觉得刷子就是悬在上面的时候用刷子，我觉得悬不在上面，然后直接用微湿的布擦会比较好。那因为有时候，比方说我们常常右手手肘会靠的这个地方啊，就会有一些像是我们人的那个哇身啊，那个其实你要用微湿的布擦起来会比较快速，然后再拿一条干的布呢，再把琴整个擦干。然后这里跟大家讲一下，有些人会觉得说用湿的布啊，我之前有听人家讲啊，某一间乐器行啊，在保养的时候都是用那个湿布在保养，然后他们说这样的吉他回去很容易坏掉。其实像我们之前有去越南乐器工厂啊，或者是有一些吉他大厂，其实他们也是这样做的，就是会用微湿的布来擦琴。那你只要之后再用一条干的布，再把上面的那个微湿擦干就好了。而且啊，吉他应该讲吉他很脆弱，也没有那么脆弱。像我们吉他的表面其实都是有喷底漆的，喷了底漆，然后呢？再喷几层表漆，所以说它的表面其实还是算防水的，而且我们不是用很湿的布，是微湿的布去擦那些污垢，这样子其实是对吉他是没有什么伤害的。我自己这样保养了好几年了。其实我们现在先这样擦完，其实吉他就还算干净了。然后呢，来，我们刚刚有讲三个步骤嘛，一个是整个琴身的清洁，然后呢再来纸板维护跟一些小零件的调整。我觉得刚我们在大保养的时候，东西都不在上面了啊。好，我们可以用工具组，然后来检查一下。比方说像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去检查这六个啊，我们旋钮上的螺帽跟垫片会不会有松脱的情况发生？因为如果稍微有松脱，你在弹奏的时候就会有杂音嘛。然后呢，我们就找一个可以锁六角的工具呢，然后来确认看看有没有锁紧，这样我们在弹奏的时候才不会有异音。但记得哦，你锁的时候不能锁太紧哦，你锁太紧的话就会伤到琴头的这个表面。那你就可以检查把这六个锁紧，然后呢再拿螺丝起子，我们也可以转过来看，有的旋钮的后面会有螺丝钉，那你也可以看有没有锁紧哦。那因为我这一把 Taylor 74是没有的，所以我这里就不用锁。然后呢在侧面这边，侧面这个地方大家会发现有这个螺丝，那其实我们也可以检查一下，如果啊你觉得这个很紧，就是你转起来很紧，就是拿这个螺丝起子然后把它调松一点点，然后你就会比较好转。那你觉得转起来很松很松，那你就一样拿螺丝起子把这一颗这个螺丝把它转紧一点，就是用这边去调整我们转起来的那个顺畅度。大家的旋钮如果是那种齿轮外肉的话呢，就可以拿那个像是真车油啊，然后点一点点，然后转一转。然后呢像我这把吉他有装拾音器，所以说我自己也会检查一下我拾音器的那个 jack 有没有松掉，就是这个地方。然后我们就可以顺便看一下这个 jack 呢会不会松松的，那如果松松的话，我们就把这个盖子打开来，一样拿那个调整吉他的工具呢，然后把它再锁紧，这样，然后锁紧以后再把盖子转回去，弦都松掉了，我们就可以检查我们的这些要锁紧的地方有没有锁紧啊，会不会锁太紧，然后我们都可以顺便在这个时候做调整。然后呢，接下来呢就是纸板的维护。那纸板我们要做的保养就两个嘛，一个就是纸板本身的清洁，然后跟这个 fret 的抛光。那么 fret 呢，因为它是金属，所以它跟那个空气接触啊，有没有？大家可以看一下，难免会生锈，所以我们就要买这种可以给 fret 专用的这种保养品，像这个。然后呢再准备一块布，然后把这个东西挤一点点在上面，
然后呢来插这个 fret。 但是啊，跟大家讲一下哦，你不要直接去插 fret 哦，因为你如果直接去插 fret 的话，你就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你在 fret 旁边就会有两条白白的痕迹出现。所以呢有两个做法跟大家分享，一个就是你可以去买纸胶带，然后像我这样子把它贴起来，像这样子在 fret 旁边呢拿纸胶带贴起来。好 ，OK， 然后就像这样子把它给贴起来，然后呢，我们再用这个挤了刚刚那个可以帮 fret 抛光的保养液呢，然后呢就这样子把它推。好，然后呢，大家如果保养完了以后呢，把这个撕开来，因为是纸胶带，所以不会留痕迹，真的纸胶带很好用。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用刚刚前三格，你可以跟后面这个比较看看。好，但是有一个问题啊，你用纸胶带的话，像我每天就会保养几把吉他来讲，其实纸胶带对我来说速度就会比较慢，所以我会买一个像这个东西，看我们就可以直接放在 fret 上面，刚刚好，我们就可以像这样子，我就直接放下去抛抛抛抛，就会比我们刚刚贴那个纸胶带比较有效率。如果啦，你想要快一点有效率的话，那你就用这个方法，然后去把其他的一起把它推起来。这样是不是效率会快蛮多的？你就不用一直贴，贴完还要撕，因为整把贴完其实也是很麻烦的。我跟大家讲哦，你如果要抛光这个 fret 啊，你一定要遮哦。你要嘛就用刚刚像我们那种纸胶带遮，要嘛就买这种专用的来遮。因为像有的乐器行啊，他们在处理这个 fret 抛光啊，他们不遮是直接去磨，然后你可能在旁边的那个纸板就会像我们刚刚前面给大家看那张图一样，会白白的。其实那个就是在伤你的纸板，所以说哎，自己保养真的还是比较安心啊，就跟买吃的一样啊，就是出来住哎，我看安心嘛，我靠住你在一层上。好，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处理完之后，好，接着呢，我们就来上纸板油。有说法是说，在台湾这种潮湿的气候，根本不适合上纸板油。他们说，如果你上纸板油的话呢，然后呢，纸板太潮湿，它的这个 fret 就会浮起来，有这样的说法。如果大家也有这样的疑虑的话，那我建议大家使用纸板油，你就直接帮当清洁液就好，你就是下去，然后呢，你就直接把它擦洗啊，就不会有刚刚的那个问题了。要不然就是说，因为有些人就是说给它放着吸一下嘛。我自己是看情况，如果那个纸板真的看起来超级干，我就会给它吸一下，然后呢，接着呢，我们就来做这个纸板的保养。我是很豪迈的用哦，大家可以看一下，我都会直接这样用。好，我直接上一条，然后呢，再拿另外一块布，然后把它直接。刚刚我们不是说，哎，有的人担心这个 fret 会浮起来吗？我自己的那么多把吉他，没有一把浮过了，现在直接把它插起来。好，那我们整个纸板保养完了，大家可以看一下，上过纸板油以后把它擦掉，整个纸板就看起来 OGIN OGIN， 然后加上我们刚刚 fret 都有抛光，所以现在你看整个纸板就感觉非常的好。接下来我们来做最后一个步骤，琴身的这个保养。那我自己的琴身蜡呢，我目前习惯是用这一罐，有没有很大一罐？我想大家应该不会买这么大一罐啦。那因为我是很常在帮人家保养吉他，所以我自己是买大罐的。然后以前傻傻都买小罐的，然后喷两下就喷完了，所以我现在就是买大罐的。那大家如果不会像我，就是常常有在保养吉他的话，其实你买那种小罐的，像这样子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直接把它喷在琴身上。然后就是直接擦，然后呢，擦琴身的时候那个布啊，尽量用乐器专用的可能会比较好一些，就因为比较细的布，这样子比较不会脏琴。好，然后这边擦完了，我们就来擦背面。哦，对了，刚刚忘了说，我目前用这一罐，因为这一罐是三合一，它包含了清洁、抛光、打蜡，但是我觉得这一罐的抛光没什么效果，对。但是我是觉得拿来清洁打蜡还不错，然后这罐也是香香的。好，那我们就整个把它清洁完了，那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因为我们今天做的就是怎么样保养吉他啦，所以说最后我就不上选了。刚刚前面以前忘了补充一下，就是说如果啊你的吉他有一些细痕，那我们之前有做一支影片，大家可以参考，就是怎么把吉他上的细痕给处理掉。虽然说这一罐说有抛光，但是这一罐的抛光我自己觉得不是这么的强。那今天差不多就到这边，当然我们里面有一些保养的方式呢，可能会跟有一些人接触到的不太一样。我今天这个就是分享我自己的保养方式给大家参考，那一样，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请麻烦帮我们按赞、订阅、加上分享。最后我们补一张小图来给大家看看我今天用了哪些东西。那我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多谢大家，拜拜。